机械公敌也好像这种的，你说那种机械会反扑 ，AI 会反扑，都是因为人类对他们不好，所以开始反扑嘛。那我们现在很怕嘛，那为什么我们现在不对机器礼貌一点？就比如说你用洗衣机的时候，不好意思，今天要麻烦你了。就是大家如果不要做那么鸡巴人，他就说不定不会反扑啊。对啊，以后用飞机杯，他说不好意思，今天就麻烦你了。对，你要用电动飞机杯的时候才要讲。对，因为还有电动的。可是有时候有不同派别啊，真的太寂寞，就可以开启就是活泼一点，就是有温度的模式。然后需要点鼓励，可以开启加油模式，是不是？你可以特地把就是加油模式，你看加油，就是有些人是想说我还要是无机物一点的，所以我不需要跟你对话。就是可以切换成就是你知道冷淡模式，性凉感是不是？对，性冷感是这样讲的吗？他说清凉感，不要把那个对酒或者是以那种调酒的形容方式放在飞机杯上面，感觉有加薄荷。